动物如何在人类之前预知天灾。1976年七月，在唐山大地震来临之前，生活在这里的人忍受了很长一段时间极端闷热的天气。也就是在这段时间里，街边卖鱼的小摊儿是越来越多，因为不管是梭鱼、鲶鱼还是鲁板鱼，都拼了命般的往水上涌，而周边池塘养的草鱼就更加奇怪，直接腾空了1尺多高，就像打转的陀螺一样。这些魔幻的场景，那年的唐山是比比皆是。就在唐山大地震发生的前三天，有艘海上的游轮被远处飞来的蜻蜓占满了，密密麻麻深绿色的翅膀让船员们头皮发麻，就算挥手驱赶他们也一动不动。这还不是最惊悚的，蝴蝶、知鸟、蝗虫，一波又一波的虫鸟陆续地落在了游轮上，铺天盖地的黑暗恍若置身梦境之中。除此之外，在夜间活动的蝙蝠也开始在白天乱飞，甚至飞着飞着就突然坠落在地上一动不动。骡马牛羊不进圈，鸭不下水，狗狂吠，老鼠搬家往外逃，鸽子惊飞不回巢，鱼儿惊慌水面跳。这段顺口溜完美的概括了唐山大地震前的状况，但很可惜的是，这些异常现象却被人们忽视或者是误解。再加上地震发生在凌晨，恰好是人们熟睡的时候，可想而知最后造成的损失有多大。这一夜唐山生灵涂炭，全国悲痛交加。很可惜，动物的先知先觉并没有引起足够的重视。所以动物到底能不能预知天灾呢？我们接着往下看。难道这是灾难前兆？各地动物惊现异常行为究竟预示着什么？2004年12月26日，印度洋大地震引发了巨大的海啸。令人痛心的是，遇难者有1/3是儿童。事后有专家分析，正是因为这三点才造成了如此重大的伤亡。第一，是由于事故地点位于旅游热点附近；第二，是因为印度洋沿岸各国并未建立有效的海啸预警系统；第三，是当地近百年来不曾发生大海啸，各种动物异常的行为全部被忽略。就在印尼地震发生的前几天，海滩上开始出现各种奇形怪状的鱼。后经专家证实，这些都是深海鱼。要知道，只有生活在2000米以下的海水中的鱼类才能叫深海鱼，一旦游到浅海或者是海面，它们就会血管爆裂而死。所以除了海啸等异常海洋活动产生的能量影响，一般情况下深海鱼是绝对不会出现在海面上。可惜的是，当时并没有引起足够的重视，更别说防御措施的准备。那历史上有没有依靠动物异常行为成功躲避灾害的呢？还真有。1975年2月4日的海城7.3级地震是中国国内和国际上都普遍认可的大地震临震预报的成功案例。在地震到来之前，当地的民众甚至是猫狗鸡鸭猪牛等牲畜就都已经撤离避险。当时正值春节时期，早已经冬眠的蛤蟆和青蛙却集体的出了洞，大街上除了置办年货的行人，就只剩下冻死的蛤蟆或者是青蛙的尸体。家里养的牲畜开始暴躁不安，有不进笼子想要逃跑的，还有精神失常见人就咬的，反正是要有多不正常就有多不正常。再加上之前有过频繁的小地震，所以那一年海城民众的春节是在三房简易房里面过的。事后有专家预测，如无避险措施，人员伤亡那将不可估计，经济损失那更是个天文数字。在上可摘星揽月，下可舞羊捉鳖的今天，预报地震还是一个世界性的未解之谜。那么动物预知天灾到底有没有科学依据呢？人类为什么无法预知天灾而动物可以？难道人类真的不是地球的原生物种吗？牛羊驴马不进圈，老鼠搬家往外逃，鸡飞上树猪拱圈，鸭不下水狗狂叫，兔子竖耳蹦又撞，鸽子惊飞不回巢，鱼儿惊慌水面跳，这些都是民间总结的动物异常必有灾情的谚语。动物是真的能预测天灾吗？2014年，美国科学家就做过相似的实验，他们监视了一批金翅鹰的行踪，没想到歪打正着，正好记录了他们逃离天灾的过程。这群金翅鹰刚进行了5000公里的飞行，才到达了田纳西州东部坎伯兰山脉的栖息地，但诡异的事情发生了，他们来不及休息，又急匆匆地飞离。就在他们离开后不久，80多个恐怖的龙卷风袭击了这里，造成了10多亿美元的损失。金翅鹰是如何预感到将要来临的灾害的呢？
美国科学家最初给的猜测是因为龙卷风暴产生了次声波，而且可以传播到数千公里之外，鲸翅鹰可能已经听习惯了此类声波传播的频率。另外，鸟类的翅膀上还分布着大量的震动感应器，甚至能感受到一纳米振幅的震动。要知道微震地震仪的灵敏度也就不过如此，但并非所有的专家都认同动物的第六感，有时候动物的反常行为和灾害并没有直接的联系。2021年10月，郑州也出现了成群的乌鸦，但并没有发生任何灾害。动物异常行为确实有帮助，但人类还需要将各方面的前兆信息做综合分析，才能够完全的把握情况。对于动物的异常行为能否作为判断自然灾害来临的先兆，所长的态度是中立的，人类可以参考，但绝不能盲从，毕竟科学才是依据。喜欢我的视频请关注我，下期视频再见。